祈祷是一个重要工具的信徒雅比斯意识到他已经生活在一个诅咒，他决定采取积极主动的步骤。对圣经的解释，现在雅比斯是更尊贵的比他的兄弟，他妈妈叫他的名雅比斯。他说，因为我恐他在痛苦。和雅比斯呼吁以色列的神话说，现在雅比斯是更尊贵的比他的兄弟，他妈妈叫他的名雅比斯。他说，因为我恐他在痛苦。和雅比斯呼吁以色列的神话说，哦，你会保佑我，的确。和扩大我国领土的，你的一方面将是与我，你将继续我从邪恶，我可不会引起疼痛。所以上帝给予他这是什么？请求。一边年始4冒号9-10教训祈祷是强有力的摧毁撒旦的工作在人民的生活。他可能不会花钱，但这是一个有效的工具，以打击生活的危机。祈祷就像是把双刃剑，通过削减任何东西来它的路径。然而有些人认为祈祷作为一个困难的任务执行的，它应该不会很难。如果我们可以行使我们的张嘴要吃饭喝水并讲话，然后我们应该不难祈祷。因此不应忽视基督教的必要性祈祷，但我们应该认真使用该工具以解决所有的问题，这一关切。上帝回答祈祷他的人民，他会肯定回答，他是照顾，他将向我们展示他的慈爱。祷告，亲爱的上帝啊，请赋予我祈祷，帮助我利用祈祷征服我的生活的战斗，让我用祈祷以解决和克服所有情况下挑战我的信仰、和平和进步。请准予我所有的新愿望。当我打电话，让它是好的。我一整天我的生活，在耶稣的名义，基督我让我的请求。阿门。